这东西画图的目的呢，就是要让我们看这个变相究竟是长什么样子，这个变相的分布。我再强调一次，以后你看到分布这两个字，不要觉得它很难。分布就是把所有的人由小，然后分组，把它画出图而已，叫做分布。这样知道吗？你有3000个人，你把它分成6组，哦，那分成6组，那就是什么？变成我们你们被吹到，这样没有被吹到。好贴心哦。其实我很热。好，这个分布就是把3000个人分成6组，把它画出来，就是看那个变相长得什么样子叫分布哈。所以这是第一脉。那第二脉是说什么？第二脉是说，这个分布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嘛，所以我们觉得不够客观，所以我们就教什么？第二脉记得是什么？指标嘛，就是究竟是圆的还是扁的不准，所以我们就教指标。2大类，第一大类的指标叫什么？集中。那集中程度的指标就是平均值嘛，对不对？那你们都会。还有叫什么？加权平均嘛，对不对？这个你们也会。好，重要性要给它不同倍数的重要性，那记得分母要除回来，然后再来是中位数啊。那这个叫集中程度的指标。如果说你们班的英文平均成绩60分，隔壁班英文平均也是60分，那代表你们班的英文水准怎么样？一样。但是如果想知道你们班的英文水准比较齐，还是隔壁班英文水准比较齐，就不能看这个嘛，对不对？就要看什么？变异程度嘛，就是变异数，就是差一个集中程度，一个离散程度了。离散就是变化的情况离散程度。那离散程度，我们说离散程度一个很好分辨的方法，就是最大值跟最小值相减，全距。但是因为最大值、最小值，就某种程度说，你们班就是这么宽嘛，变化这么大。但是因为这种指标不好用，因为很容易受到极端值影响，所以我们会用另外一个指标，叫什么指标？叫什么指标？变异数但是你千万不要背变异数的公式，但是你要知道变异数的含义是什么。变异数的含义是什么？就是某一个变相彼此之间差异的程度。这句话你一定要记下来。彼此之间差异的程度，你就不用去背公式，因为公式没有人背得下来。变异数就是某一个变相，比如说今天身高的变相还是体重的变相，某一个变相彼此之间差异的程度叫变异数。好。那某一个变相彼此之间差异的程度，那比如说有1000个人你就要比1000次，彼此之间嘛，每个人都要比才叫彼此，对不对？彼此之间，1号跟2号，1号跟3号，1号常比1号跟1000号，那比这么多就是很烦，我不想比这么多次，就跟谁比？平均值所以就是有第一个人叫人1，人1跟平均值比，然后人2跟平均值比，再来是什么？第3号跟平均值比。有1000个人，你就会做几次？1000次。那这1000次一定有正有负嘛，对不对？它加起来会等于什么？0啊，我说，但是这不是我要，我不希望它等于0，所以怎么办？把它平方 ，OK。那平方以后再加起来会不会等于0？不会。那这是变异数吗？不是，因为不公平嘛。1000个人就加1000次，500个人加500次，就不公平，所以要怎么样？考虑什么？人数，所以要除以什么？人数减1这个就叫变异数。这样需要背公式吗？不用背变异数。那变异数开根号叫什么？标准差。所以你可以想象，当你算某一个变相，它的标准差越大，代表它彼此之间差异的程度越怎么样？越大。如果今天全班都是60分，大家有没有差异？那变异数算出来会是多少？0嘛因为大家都60分，平均值一定是多少？60嘛第一个人60减平均60是0，第二个人60减60也是0，那第三个人相减是0，0的平方还是0嘛，全部加起来还是0，除以人数减1还是0，所以变异数是0。
变异数0才跟到还是0，所以意思是什么？如果你们班分数都一样，代表彼此之间有没有差异？完全没差异的情况下，标准差就是0，这样没问题。所以隐含着标准差越大，代表这个变项彼此之间变化越大。然后后来我们又教大家另外一个不同群体的标准差，可不可以拿来直接比？好，只要记得大象的标准差跟公鸡，对不对？大象的标准差100，公鸡的标准差1。啊，老师说标准差越大，代表体重变化大。啊，这不准哦。为什么？因为大象平均体重是2000公斤，那公鸡平均体重是4公斤。所以它100公斤的一天喝水就一天不喝水就少100公斤了，看不出来它有变化。这个嘞，这个少了1公斤就不得了，一只翅膀就不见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要考虑什么？不可以把标准差直接拿来比，要考虑它的什么？原来的基准嘛，对不对？原来基准叫平均值，所以就是标准差怎么样？除以平均值啊，标准差除以平均值。这时候这2个就可以直接比了，数字比较大的代表它变化大，啊，比如说你们班的身高，你们班的身高平均的标准差，身高的标准差我算出来了，体重的标准差我也算出来了。那我想知道你们班的身高变化大还是体重变化大，可不可以直接拿来比？不行哦，因为我们都知道身高数字已经比较大啊，身高100多，对不对？不能拿来比，要考虑它的什么基准，对不对？所以我们身高的标准差就要除以什么？身高的平均值嘛。体重的标准差除以什么？体重平均值，这个叫做什么数？变异系数。算出来就可以直接比，究竟是身高的变化大、差异大，还是体重的差异大？这叫变异系数。好，所以这是任督二脉，第2脉。那第3脉是什么东西？第3脉是什么？好，抽样，对不对？样本。然后有一个大母体，然后这个样本。刚刚我说的那些指标，你可不可以再算母体？可以。你可不可以来算样本？也可以，都可以。刚刚那个都通用哦。那我们这边要教的是什么？样本，比如说这边的身高平均值。身高平均值如果是170，我可不可以推论这个母体的平均值是170？这个是从这里抽出来的哦，这个不是随便得到的哦，是从这里抽出来的。我可不可以？它身高平均值经过计算170，我可不可以说这个母体的身高平均值170？可不可以？那前提是什么？样本要怎么样？有代表性，你不可以跑去篮球队找一群人啊，然后他的身高平均要推论全部人的身高平均，不可以这样子。所以这个东西，这个观念是很重要的一个观念。如果你们在念 paper 的时候哈，他一定都在算这个东西，算一大堆东西，相关性啊、生活品质啊、什么什么一大堆三酸甘油酯啊、快乐程度、忧伤程度、忧郁程度哈，他都在算这个。但是如果你不晓得它背后隐含的母体是什么，那这个研究就是白做，这个研究真的没有用，因为你不晓得它是用在国小还是国中还是中部某大学某护理专科学校，你都不知道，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知道它背后的母体是什么，它所得到的结论才可以推论这一个母体。那你们现在有看过 paper 了吗？就是研概还是什么护理研究？还有assign 一篇的吗？看过了没？有人在笑，你就要第一个你要了解就是这个概念，知道吗？通常啊，他会说本研究是由中部某护理健康学校护理学校找出100个人做的研究。你觉得它的母体是什么？就是那个某学校嘛，对不对？抽出什么100个人？那请问这100个人结论可不可以推到北部健康大学？不行，这个是不行的。但是呢，我们通常会假设中部大学生的这些特性跟北部的特性是怎么样一样，所以中部得到的结论可不可以推论北部？
可以，但是前提是他要先假设中部的学生的特性跟北部学生特性是一样的，这样知道吗？这个东西很重要，那个什么公式一点也不重要，是翻书就好了。但是这个东西哦，你看书怎么看你也看不懂。但是其实统计很重要的一块就是在这一块，这样知道吗？哦，所以这叫代表性。样本的结论平均值可不可以对应母体？可不可以？可以，但前提是样本要有什么？代表性。样本有最佳代表性，通常就是要随机抽样。但是现在我们通常没有随机抽样，我们就直接什么假设它有代表性啊，假设它有代表性。好，样本的标准差啊，比如说身高的标准差，可不可以推论母体的标准差？可以哈，比如说这个是10，那我就推论这个是10。那前提是这个样本要有什么？代表性哈。如果这有20%的人吃素，我可不可以推论母体有20%的人吃素？可以。如果有20个人住台北，不是20啊，20%的人住台北，我可不可以推论这有20%的人住台北？也可以啊，这个叫样本的代表性，这个观念很重要哦。啊，你要不要背公式？不用哦，纯粹就是观念，但是相当的重要。任督三脉就这样，它第4脉是什么？啊？积木？几率？啊，几率啊，几率也很简单啊，你看，几率嘛哈，几率很简单。这一群人有20%的人吃素，请问这一群人吃素的几率是多少？20%嘛哈，那这是什么变相？吃素是什么变相？类别几类？2类嘛，就有吃素跟没吃素嘛。那同理，这里如果20%的人吃素，请问从这边抽一个人吃素的几率会是多少？这个人吃素的几率会是多少？也是20%嘛哈，因为它也是类别变相。但是我说，我们其实统计在看的，其实类别变相还不是最常见，最常见是什么变相？连续变相。所以我假设这一群人平均170哈，假设哈，那我把它的次数多边图画出来，它的分布长这样子，假设平均170哈，假设平均在这里。好，请问这个几个人我不知道，好，几个人我先不知道哈。请问从这一群人里面随机抽一个人，这个人会是172公分的几率有多少？0。为什么是0？因为连续变相单点的现象不存在，不存在怎么会有几率？就是0嘛，啊，不是会有几率，几率是0，不是没有几率，是几率是0，因为抽不到这个人，啊。但是呢，我跟你说，如果这里面这总共有3000个人，然后呢172以上有800个人，这里哈这一块有800个人，因为每个都是人嘛，对不对？这么多人，那加起来总共800个人。请问172以上的几率会是多少？3000分之800，所以我们把连续变相变成块状化嘛，块状化就变成什么变相？类别变相，所以就相对简单很多了，对不对？好，那如果，对吗？这就是我们第4个任督4脉，对不对？任督5脉是什么？对，如果说这个分布呢是长这个样子，然后170，然后呢这个是172，假设哈，那我跟你说这个全部有3000个人，然后这里有170到172，这里有800个人，然后加起来，因为一条柱子这一个人数嘛，对不对？加起来有800个人，请问170到172的几率有多少？3000分之800，对不对？啊，但是我们跟大家讲说哈，如果全部的人数你不知道，170到172的人数你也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这一块面积是0.3，请问170到170，在这么多人中哈，就这么多人哈，这么多人你随机抽一个人，这个人的几率会介于170到172的几率有多少？0.3嘛，对不对？这是我们的任督5脉，对不对？啊，但是还有一个问题，0.3你要怎么算？
查什么表？善心人事表，我们简称地表，对不对？查地表，地表就是这样，因为善心人事就帮我们算出来常态分布之下，那它呈现的格式是什么？是说离开中间一个标准差的面积是多少？离开中间1.5个标准差面积是多少？这样会不会查？会哦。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任督五脉，对不对？请问172离开170几个标准差？几个？172离开170几个标准差？172离开170，2个标准差。1个，为什么除以2？除以几？人数减。我家离学校500公尺，每50公尺一个公车站牌，我家有几个公车站牌？就人数减1啊。每50公尺一个公车站牌，我家到学校几个公车站牌？就除以50嘛，每50公尺。现在一个标准差是多少？没有讲啊，没有讲到。10。那不是10吗？这等于多少？0.2个标准差。请问0.2个标准差这一块面积是多少？要查地表哦，千万不要去背它，没有人背得下来。查地表就查0.2这一块，这样会不会？那这个是什么？多少？0.0793，所以几率就是0.0793。我要不要再知道全部人有多少？不用。我要不要知道这一块有多少？我只要会查表，不要会算，没有人会算，查善心人事表就可以了。这样知道吗？但是记得哦，这个是常态分布哦。你如果说这一群人的平均值长这样子哈，这个不能查表，又没有这种表可以量，没有 X 表给你查哦，只能查 Z 表，它必须是常态分布下才有办法查。这样知道吗？那这个就是任督五脉，对不对？那任督六脉是什么？任督六脉就是出一个考题哈，这个是很多个人，对不对？很多人，对不对？很多人的身高分布，对不对？很多人的身高分布，所以我抽一个人出来，抽一个人，它会是170到172的几率嘛？但是我现在如果说我抽9个人，请问这9个人的平均值会介于170到172的几率有多少？我们这个标准差改一下哦，不要说我偷卡，要把它改9哦。好，然后你会知道吗？你会知道，一个人我知道嘛，一个人就是0.0793，就是这样，因为全部的人是常态分布嘛。但是一个平均值会是170到172的几率，谁会知道？神才会知道。你从一个母体，假设以北户这个母体平均值170，标准差9，我跟你讲，你从这个母体呢随机抽9个人，请问这9个人平均值会是多少？会是170到172的几率有多少？说神才会知道。所以呢，我们就做这个动作，假设做20万次，抽9个人算平均值放回去，抽9个人算平均值放回去，抽9个人算平均值放回去。假设我做了20万个，那我有几个平均值？20万个平均值，不要拿去丢掉，要先怎么整理？如果经过整理以后，它是168到170哦。如果是5万个平均值落在这里，170到172，我10万个平均值落在这里，172到174。有5万个平均值落在这里，5万个，这样总共几万个？20万个。有这个给你当参考，请问，你认为从这边抽9个人这个平均值会是170到172的几率有多少？20万分之10万嘛，因为我有20万个数字给你参考，我们当然就是按照它参考嘛，对不对？但是如果我今天要算体重你要体重要抽20万个平均值，我算3酸甘油酯，你要重算一个，这时候就又有一个人跳出来帮我们都算好了叫什么人？善心人士
他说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一模一样的，不管是20万个身高的平均值，还是20万个体重的平均值，还是20万个三酸甘油酯的平均值，你整理过后会是什么分布？常态分布，对不对？啊，所以这是很多个平均值哦，很多个平均值哦。这么多个平均值的平均会是多少？母体的平均值哦，这3星人次也帮我们算好了。但是你想一想合不合理？我从这里抽一个平均值，再抽一个平均值，再抽一个很多个平均值的平均会不会等于它？会嘛？感觉直觉是对的嘛？这里不用3星人次告诉我们。不过他既然讲了，我们就相信他。不过想想也蛮合理的啊。你有了常态分布，你有了平均值，你还需要什么才能查面积？标准差，对不对？那这里的标准差会等于9吗？对。好，3星人士说不对哈。3星人士说这里的标准差会等于什么？会等于母体的标准差除以什么？人数开根号。然后他说这个东西很多个平均值的标准差跟很多个人的标准差，怕搞混，所以他把这边换一个名词叫什么？标准物。这个物哦，我刚刚前一班有人写这个物，不是这个物，是这个物，标准物。然后他就给那3星人士说，那既然都整理出来了，我给他一个名词，叫什么名词？就是从一个母体，用一定的人数抽一个平均值，算一个平均值。这个动作做10万次，会有10万个平均值。这10万个平均值会是什么分布？然后他说这个叫中央极限定理第一点。中央极限定理第一点。那这10万个平均值的平均会等于母体的平均值，为什么？他把它取名叫做什么？中央极限定理第二点。所以中央极限定理第二点就是很多个平均值的平均就等于母体的平均值。第3个，他说很多平均值的标准物会等于什么？母体的标准差除以人数开根号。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不用真的模拟去抽10万个平均值来给你参考，不用，3星人士做好了。身高也是一样，体重也是一样，三酸甘油酯都一样，都长这样子。好，这里有10万个平均值给你做参考，你会不会算某一个平均值的几率是多少？会吗？会。好，这有10万个平均值长这样。现在我们希望某一个平均值是介于哪里？170到172，对不对？请问170到172这块面积，我们就要算172离开170几个标准物嘛？因为面积就是几率嘛。172离开170几个标准物？现在标准物等于多少？先算标准物等于多少？母体的标准差是多少？9嘛。按人数开根号，人数是9个人嘛，对不对？等于多少？3。标准物是3，1720除以3嘛，除不尽。假设是多少？0.66哈。离开中间0.66个标准物，请问这块面积是多少？多少？0点多少？0.2454。0.2454。好，有2个点头，大概是这一块面积是0.2454。好，那我问你哦，假设北部全部的学生在这里，几个人我不知道，我每平均值170，标准差9。那现在呢，9个人，我从随机抽9个人，算平均值，请问这平均值介于170到172的几率是多少？神才知道。多少？你就可以当神了，你看，就是0.2454，这样知道吗？本来以为神才知道的，现在你已经知道了。再算一次哦，如果从这里面随机抽9个人，算平均值，请问这个平均值会介于168到170的几率有多少？几率，这个平均值会介于会落在168跟170的几率有多少？多少？0.24
0.2454嘛，因为一样，对因为168在这里嘛，对不对对？168离170几个标准物？两个，对不对？两个。啊？几个标准物？0.66个标准物嘛，对不对？168减170除以3，因为现在标准物是3，所以记得要除以标准物。那如果我想知道说，请问这9个人的平均值会介于172到174的几率有多少？神才知道的，你会不会算？这9个人平均值会介于172到174的几率有多少？172到174。对，然后再相减。172到174，一样对不对？一样是多少？0.2454。不是。对。有人说，对老师，174离172几个标准物？但是我说，还记得三星人次表，它是离开什么几个？离开中间几个标准物哦，不是相差几个标准物哦，是离开中间几个标准物。三星人次表整理的原则都是离开中间几个标准物，你不可以把它减它当做三星人次表，知道吗？但是我要172到174要怎么算？对吧？我要算174减170这一大块，对不对？这一大块是多少？174减170几个标准物？这样是几个标准物？1.33。好，就1.33的这一块面积是多大？0.4032。啊，但是这一块我不要，对不对？170到172，我只要172到174，说这一块多少？0.2454。0.1578，0.1578。所以你从这里随机抽一组人，这组人的平均值会172到174的几率就是0.1578。这样知道吗？你还没抽之前，你就可以算几率。那你可不可以当神？可以的，因为本来神才知道。有没有觉得好像自己提升了一点呢？对不对？练神功就是要这样子，任督六脉打通，你觉得气血通畅了，就可以开始学神功第一招了，对不对？好，有没有问题？到这边有问题？任督六脉，一脉到六脉，我先帮大家再稍微捋慢一下，我们下个礼拜就要集中讨论。那原则上就是一组一份考题，一组一份考题。考题的内容就是今天在复习的，就是这样子，一脉到六脉。可以查到了吗？下课。可以啊。可以看讲义。对，可以看，不能看隔壁组的。可以查了吗？好。那再来我们要干嘛？下课。下课。刚刚我们在隔壁班上课的时候，那个是一直在大叫，因为以下我们也要来大叫一下。我们现在是不是有分1组到5组？第一组，来，我要点个名：连香炉、杜达、曾小文、黄延慈，在哪里？好，张慧婷、黄佩琪、于秀峰、肖新宇、吴志颖、林妍珍啊，刚刚是第一组啊，来林妍珍、温珠雅、刘美秀、郑伟山、蔡丽蓉、袁杰、顾真宇、蔡真宇，你不要改名字，你还举手，听到顾就举手，画的要有推情哦。对不起啊，是我念错了，顾新普、彭宇珍，以上第二组，张诗伟、徐小平、
张毅、林佩仪、吴念如、林思颖、刘杰云、黄小俊、陈梦和。好，上第三组，杨永琴、施文彤。对，没错，施文彤。啊，李逸轩、吴竹燕、马佳慧、曹可君。啊，王子云、林若慈、吕怡珍。啊，以上是第四组，宋景涵、高碧莲、宋景涵。啊，唐瑜珍、黄子轩。王玉环、陈子君、涂佩如、黄玉秀、陈玉芳，好，都来了哈，五组对不对？现在开始讨论，好，分组讨论，讨论什么？请从